总监有好几个，快点点啊！先看这个啊，快点点啊，快点点！我看到那个水库，那个水库啊，那水库有闸门呐、啊，放水啊，放水，提上去放水，进去啊，放水进去，控制水量啊，来控制浇灌，在防疫期间，这个也没人管了、啊，那个房，那个闸门呢、啊，也没人管了，水库的闸门也没人管了啊。然后，水电也没有进行及时调节啊，没有进行及时调节，没有进行及时调节的话，那么，这个土地上粮食就长不好了。再加上也没种下去啊，现在农村今年是一番败露的现象啊，年年种种的，今年就没给种了啊。那些啊，防疫干部就不允许这个，不允许那个，不允许这个，不允许那个啊。现在粮食，也没人种啊。在封条以前的情况下啊，真的很快饿死人了啊。要在封条以前的情况，很快饿死人了，所以啊，要在此的意见啊，在此要呼吁啊。